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聊聊2026即将获得质变的生产力工具，也就是 Notion， 到底要怎么入门才能更快度过新手磨合期，以及要如何使用才能真正发挥它的威力，让这个强大的效率工具可以更好地帮助你计划和管理全新的2026年。这个软件早已脱离了笔记软件的范畴，可以一站式的管理笔记、任务、潜藏、兴趣爱好或者人生目标，并且即将更新的智能代理甚至还能在你睡觉的时候帮你干活。我自己用 Notion 已经第八个年头，我的模板和课程用户已经超过7000个，大量的答疑经验让我非常清楚新手在入门 Notion 的时候都会卡在哪里。因此今天这期视频我会给你一条零基础也能走通的路径，看完视频保证你今天就能把 Notion 真正用起来。后续视频中演示的模板案例都会免费提供给你，然后 Notion 的下载、注册以及安装教程我也会放在视频简介中。当然如果你想省去折腾一步到位，也可以考虑购买我的 Notion 模板，它已经帮助将近1000个用户搭建起了自己的数字生活管理中心。视频简介与评论区置顶有更详细的模板介绍，感谢大家支持。接下来我会用5个具体的建议告诉你新手要从哪里开始，先做什么，有哪些可以立刻上手的行动方案才能更快让 Notion 发挥价值而不踩坑。第一个建议就是请暂时放弃迁移笔记库的念头。很多人都喜欢那种断舍离的仪式感，用 Notion 的第一天就想着要把以前的笔记全都搬过来，想趁这次机会重新整理一下过去的笔记，然后导出整理复制粘贴，忙活好几天，企图通过这种看起来很高产的行为来获得一种虚假的勤劳。但我真心劝你不要这么做。首先，笔记迁移是最繁重低效的工作之一，这个过程会大量消耗时间和精力，并且因为你还不熟悉 Notion 的笔记组织方式，所以当你完成迁移工作后，大概率会发现变得更乱了。而且万一你中途放弃了 Notion， 那所有的迁移工作全都白费。所以正确的做法应该是新旧两个笔记软件一起用，但在过渡阶段，新的笔记只记录在 Notion 之中，如果需要用到旧的笔记再回去搜索即可。这时你可能会想，那我写到一半的笔记或文章，正在执行之中的项目该怎么办呢？而且这个过渡阶段究竟要多久呢？判断方法也很简单，当你看到本期视频的第五个建议，并掌握其中的三个数据库基本用法后，就可以开始笔记迁移工作了。所以让我们赶紧进入第二个建议，那就是请先从日常的流水账开始记录吧。这看起来很简单，但也许会是你2026年最重要的一个开始。点击屏幕这里的加号按钮就可以创建一个新的页面，如果你是学生可以在这里记录每天的作业、一周的课程安排，如果你在工作可以记录本周的任务、会议的结论或者工作的反思，又或者你可能只是想随手记录生活琐事或者购物清单，这些都没有问题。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特点，那就是足够简单，不需要长久的保存，也不用和其他项目产生复杂关联。这一步看似非常简单，但实则难度最大，因为它的难点不在于技巧，而在于我们的心态。很多时候我们看到像这样的一页白纸就不想动笔，或者写了几句话后就觉得自己的记录枯燥无味没有价值，然而看到别人写满整页的思考却又心生羡慕，然后激动的留言提问，博主博主你用的是什么笔记软件呢？但其实任何记事本都能满足这些最基本的记录需求，只不过很多人总是想先找到一个完美的开始，然后不断逃避。其实有价值的思考往往都是从这种最简单的记录中生长出来的，因为人的思考和表达是会有惯性的。你以为你写的是不经大脑的流水账，看起来没有什么价值，但只要你开始写，你的思路就会开始活络，坚持一周就会开始质变。相信我，择日不如撞日，就从今天，从此时此刻的思考和感受开始写吧。因为 Notion 支持全平台客户端，也支持免费云同步，因此任何时候拿起手机就可以记录，等回到电脑上再去做细化调整。慢慢的，为了记录这些日常，你会每天习惯性的打开 Notion， 随手记点东西。随着记的东西变多，你会自然而然的对 Notion 产生更多探索的欲望。你也许会想选中段落，然后加粗、高亮、划线，让记录更有重点。你也许想插入勾选框，然后在任务完成后痛快地勾掉它。你也许还想插入表格，用更规整、更结构化的方式记录数据，或者插入标题、图片、视频、网页，甚至是公式或者代码块等内容，然后一步步地试探 Notion 所能实现的功能上限。当你渐渐发现你需要的每一个功能、每一个需求都能在这个斜杠命令中找到的时候， Notion 就已经能给你足够强烈的正反馈，让你继续使用下去。当然每个人的角色肯定不止一种，记录的需求也会多种多样，因此这样单一的页面很快就会不够用。
比如你每天的日报都很长，那么你就可以在这个工作页面里用斜杠，然后输入命令 page， 就可以创建新的子页面。如你所见， Notion 的每个页面除了可以用来写文章，还可以成为一个文件夹，直接在笔记页面中创建新的子页面。并且 Notion 中几乎所有你能看到的东西都是可以被拖动的，不论是这里的表格还是侧边栏的页面都可以被拖动。但我非常确信，不论你前期如何小心翼翼地组织和整理子页面，你总会在某个时刻达到一个临界点，你会突然对混乱的侧边栏感到厌恶，对页面中随意摆放的子页面心生厌倦。有些是突然的灵感，有些是保存的稍后读链接，也不知道该放哪，就先随手放着。于是这些页面会一直在那注视着你，让你产生一种积重难返、不想整理的疲惫感。然后痛定思痛，你决定开始寻找下一款笔记软件。我非常理解这种心态，因为我也多次经历过这样的时刻。但我想说，这样的恶性循环其实有办法终止，那就是在侧边栏创建一个收件箱页面，就像这样。然后把所有让你感到有压力、暂时不想处理的琐碎东西全部都拖进去，这样你的页面和侧边栏就清爽多了，心理负担也就小了。更直白点讲，就是眼不见为净，只要不被这些东西所影响，我们的注意力自然会被更重要的事情所拉取。收件箱的策略看似有点鸵鸟心态，但实际非常有用，这是避免你反复更换笔记软件的最好办法。不过收件箱并不意味着永远不再打开，它当然也需要定期的维护流程。比如当收件箱超过你显示器一屏的范围，就意味着需要开始整理了。你可以每个周末固定15分钟用来整理收件箱，立刻删掉那些放了很久没读的过期资讯或文章，毕竟这个时代最不缺的就是这些东西。也可以果断放弃那些拖延了很久的目标或任务，因为如果这些任务真的有价值，你必定会在未来某些时刻与之重逢，所以删掉也不要觉得可惜。完成清空的动作后，留下的就是真正有价值的笔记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开始设计下一步的笔记目录了。比如你发现收件箱里囤积了5篇关于设计灵感的内容，那就可以在侧边栏新建一个页面，然后把它们拖动进去。一段时间后，你又积累了10篇关于 AI 工作流的文章，同样可以像这样在侧边栏新建页面，然后将它们归档。这个时候你发现设计灵感与 AI 工作流本质上都是需要稍后读处理的文章，因此你就可以再创建一个稍后读页面，然后把这两个文章合集也都拖动进去。然后你会发现这里的目录也是可以展开的，就像传统的树状笔记目录一样。因此某种程度上，你可以先沿用过去的笔记习惯，用这种方式在 Notion 中创建一个树状结构的笔记内容框架。新手阶段到这一步就很好了，我们先不要深究该如何更好地组织这些页面，也不用纠结这样的分类习惯似乎与过去没有区别，因为等你会使用数据库后，你的笔记组织方式将得到质变。这个阶段最重要的就是尽快让 Notion 发挥它最基础的文字编辑器以及记事本备忘录的价值，辅助我们完成当下最重要的任务记录，写完最迫切需要完成的工作文档即可。如果你跟着做到了这里，那么恭喜你已经完成了从零到一最难的那一步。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让这个系统变得更好用，那就是创建简易的工作分区。它的核心就是把常用的笔记集中到一个新的页面里，然后用分栏排版构建整齐有序的虚拟桌面。要建立这样的工作分区，我们需要快速掌握两个简单实用的小技巧。首先， Notion 的每个页面都可以在右上角的菜单里切换为全宽模式，这样一个页面就可以放更多的东西了。其次，你可以输入斜杠命令，然后用 2C、3C 或者 4C 来将这个页面切分成多个栏位，这里的每个栏位就变得互相独立，可以用来并排放置不同的标题、段落、图片、表格或者是子页面。掌握这些技巧后，让我们进入实战环节。假设现在要创建的是工作分区，我就可以用斜杠加 3C 命令创建3个栏位，然后在左边这一栏用3个井号加空格，就可以创建一个3级标题，并将其命名为工作日常。然后在下方创建我最常用的几个子页面，比如日报、周报、会议记录、项目规划等。点击这里还可以为这些页面设置更生动形象的 emoji。当然，如果你在侧边栏目录本就有类似的页面，也可以用拖动的方式直接拖动到这个地方。中间这个栏位我把它命名为工作执行区，然后用 at 符号来引用那些你正在编写的笔记、正在执行的项目，或者是今天必须完成的核心目标等，这样就不用频繁地进入这里的子页面去查找了。
当这个任务执行完毕，只要把这个快捷方式删掉即可。并且因为我们删掉的只是快捷方式，所以如果你想找回这个任务，只需要进入这里的子页面即可。对了，还有一个小技巧，使用 Alt 加鼠标左键点击，就可以将这个主页内的任意子页面以侧边栏预览的形式打开，这样就可以在多个子页面间快速切换查看了。最后，右边这一栏则可以继续使用前面介绍过的收件箱的概念，那些你暂时不想分类的东西都可以先放到这里，有空再去整理即可。这样一来，我们的工作分区雏形就大致设计完毕了。以后每次打开这个分区，我就能在一个页面内同时看到所有重要的东西，而不用在侧边栏里翻来翻去。与工作分区类似的，我还可以创建生活分区，左侧放生活相关页面，比如购物清单、日常记账、健康记录，中间用来放正在进行的旅行安排和生活代办，右侧则同样作为收件区。如果你的兴趣爱好比较多，还可以再创建一个兴趣分区，左边放观影记录、阅读记录、游戏记录，中间放正在追的剧或正在读的书，右边放随手收藏的电影清单或者想去的餐厅。这样一来，工作、生活、兴趣就完全隔离开了，每次打开对应的分区就能快速进入对应的执行状态，而不会被其他信息所干扰。如果你想直接参考一个更加成熟的主页设计，也可以访问我的 Flow 模板公开页面，链接我会放到视频简介，或者你也可以观看我的这期分享，视频中沉浸式的拆解了我完整的 Notion 系统全流程设计。到这里，我们已经用普通页面、收件箱和工作分区把散落的内容收拢到了几个关键页面里。但是我们总是要问，但是有没有更高效、更精细的办法来管理它们呢？以项目排期为例，以前我工作的时候，领导总是喜欢用石墨表格来管理内容发布的排期，然后为每条任务加上名称、负责人、截止日期、进度等表头，看起来的确会比大段大段的文字直观很多。但很快问题就出现了，这里的单元格的承载能力是有限的，你总是需要用链接的形式来补充更详细的任务细则、行动纲领或者相关的物料，表格会让你觉得处处受限。所以现在开始流行多维表格的概念，以飞书多维表格为例，它看起来也是表格，但它存在字段的设计，不同的字段就是具备不同功能的格子，有的格子可以放图片、放视频或者放更长的文本段落。并且它与传统表格最大的不同是，多维表格可以从不同的角度来观察同一份数据。比如我们可以先在表格视图快速填写任务的各项信息，然后切换到看板视图，就可以通过拖拽卡片的方式来改变任务的执行状态。切换到日历视图，则可以更直观地查看执行排期。然而多维表格的本质依然还是表格，如果某条数据需要写长篇的执行记录，多维表格依然只能以链接到飞书文档的形式来进行，因为表格和文档是互相独立的两个产品，你总是需要多一步跳转的动作，这样你的心流就不可避免的会被打断。所以接下来就到了 Notion 数据库最独特的地方，它不仅有多维表格的所有优点，更进一步的，这里的每条数据都可以打开为一个完整的页面。在这个页面里，你可以写笔记、放图片、嵌视频，甚至插入一个新的表格或者功能完整的数据库，这样就既能做到结构化管理数据，又能有完整的空间去自由表达。了解了数据库的基本概念后，我们来看看如何将这个强大的工具应用到日常的工作和生活中。回到刚才的工作分区，找到会议记录这个子页面，可以看到这里已经有30天的会议记录。接下来输入斜杠，然后用 table 这个命令找到表格视图，点击它，这样一个数据库就创建完毕了。然后我可以在这里给这个数据库命名为会议记录。现在这个表格数据库还是空的状态，点击这里的新页面按钮就可以创建一个新的笔记页面，或者你也可以批量选中这30天的会议记录，然后将其拖动到数据库中。你会发现原本互相独立的子页面就被统一收录到了这个表格里，并且与传统表格不同的是，我们还可以直接打开这里的页面，然后快速浏览或者记录。接下来数据库的第二个重要特性，点击这里的添加属性按钮就可以为表格添加不同的功能格子。例如我们找到创建日期这个选项，添加之后你会发现所有会议记录的创建时间就都显示出来了，然后你就可以在数据库右上角的设置菜单中找到分组选项，然后对创建日期这个属性进行分组，你就可以按照月份或者年份来分组管理所有的会议记录。
这就是用数据库来管理笔记页面的最小案例。接下来我们再用同样的方式把这20个工作任务拖进一个新建的数据库中，再点击添加属性按钮，依次添加复选框、日期以及任务优先级这三个功能格子，你就可以给每个任务添加截止日期，到期后 Notion 就会给你弹窗提醒通知。也可以在这个下拉菜单中为任务分配优先级，完成任务后再在这里为任务打勾。然后重点来了，接下来将是 Notion 数据库最重要的一个特性，没有之一。点击这里的加号按钮，你就可以创建一个新的表格视图，但是你会发现左右两个视图的内容是一模一样的，所以这样做有什么意义呢？首先，当你删掉左边视图的页面，你会发现右边视图的页面也被删掉了，这说明它们的确是同一份数据，包括删除在内的修改、编辑都会在视图之间同步。但是如果你在左边视图中创建一个过滤筛选条件，例如只显示那些未被勾选的页面，你会发现左边的任务少了一半，但切换到右边的视图后，因为这个视图没有设置过滤条件，所以任务还是全的。基于这个基本逻辑，我就可以创建左中右三个视图，然后分别命名为所有任务、代办任务以及已完成任务。然后接下来很关键，你可以复制中间这个代办任务的视图链接，然后把它粘贴到任意地方，例如放在刚才的工作分区的执行区。当我完成这个任务后，点击打勾，这个任务就会消失不见，但它依然保存在刚才的数据库之中。现在你应该能理解 Notion 的数据库本质上就是把散落的页面集中起来，页面还是原本的那些页面，但你获得了用多个角度去筛选和组织它们的能力，这是传统表格或者多维表格都做不到的。当然 Notion 的数据库远远不止这么简单，它是 Notion 一切高级自动化流程的基础。今后我还会推出更多实用的数据库教程，欢迎关注我的频道。到这里，从最初的流水账记录，到收件箱策略，再到工作分区，最后到数据库的多视图管理，你已经完整的走过了从零到一的全部路径。给自己一周时间养成记录习惯，再用一个月时间让系统自然生长，慢慢的优化你的工作分区和数据库。2026年，你将会更有信心去行动，去努力。当然，如果你想跳过摸索期，直接获得一个已经打磨好的系统，作为2026的新的起点，我的 Flow 模板可以帮你快速启动，让你把时间花在真正重要的事情上。模板已经帮助将近1000个用户搭建起了个性化的笔记与知识管理系统，详细介绍我已经放在视频简介和评论区置顶。另外，我还整理了一些相关资源放在视频简介里，包括本期视频演示的所有基础模板以及 Notion 的下载安装教程。也欢迎你在评论区分享你的 Notion 使用心得或者你遇到的困惑，我会尽力帮你解答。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关注支持一下，这将对我有很大的帮助。新的一年，我会持续更新更多 Notion 技巧以及用 AI 加速知识管理的干货内容。那么我们下期再见。